大家好，我是九妹，欢迎收看今天的九妹开箱去。今天要给你带的开箱呢，哎，热腾腾的，就是在我旁边 ，Sony 新出的 Vlog 机就在我的手上。那 ZV 系列其实也是这几年 Sony 主打的，那基本上你只要认的是 ZV 系列，它就是 Vlog 机。所以呢，也是因为这几年来自媒体很兴盛了，所以不管你是要拍YouTube， 或者是要拍在抖音上面，甚至任何社群平台上面 ，ZV 系列它的定位呢，就是让你很轻松的用，所以包括了。它的机身会比较轻巧，然后呢，会有这种侧面的前翻萤幕之外呢，它还会有很多懒人的功能。之前我们也有开箱过，那这一次呢，我们要开箱的主角是 ZV-E1， 哈，啊，厉害了，这个不特别解释，你也真的不知道为什么最高级的叫做 ZV-E1。但撇除掉它的名字没有很好记之外呢，其实 ZV-E1 这一台的感光元件真的是吓到我们，因为大家知道我们前面讲的 ZV 系列呢是 Vlog 机。那 Vlog 机通常就是片幅的机器嘛，它当然要机身比较轻巧，然后呢感光元件可能没有办法到很大颗，但是这一次呢，这一台里面放的感光元件是 A7S3 里面全幅的1210万画素的感光元件，同时它的感光元件呢也跟 F3 共用。那 F3 呢就是接近电影机的存在，竟然 ZV-E1 跟 A7S3跟 F3 用的感光元件是同一个等级的，然后它只是一台 Vlog 机，所以我们单看规格，单看感光元件，它绝对毫无疑问的就是顶级的 Vlog 机。那我们除了会跟 S3 比较之外呢，也会跟价格差不多啊，便宜一点点的 A7C 来做比较，最后呢会有我们自己的感想，还有这个购买指南，我们就马上开始开箱吧。首先来看一下这一次 ZV-E1 的造型。由于它是全片幅的感光元件，所以机身尺寸跟其他台的 ZV 系列都不一样。而如果跟一样全片幅的 H3 相比，也有很大的不同。第一眼呢，你就会看到 ZV-E1 少了军舰部，所以它的机身顶部设计更为利落。整体配置呢，维持了 ZV 系列的一贯风格。从右侧开始设置了一键景深切换按钮，下方呢则是指令转盘，开关键则是与快门键整合在一起，操作起来相当直觉。录影键体积也比 H3 或 H7C 更大一些。在收音麦克风模组旁边呢是拍摄模式的切换钮，那来到后方呢是一块操作相当方便的侧翻式多角度萤幕，那主画面呢新增了许多触控操作快捷功能，那许多 ZV 系列的重点功能呢也都可以在这边选取，让摄影新手上滑下滑左点右点轻松的完成设定。那右侧呢则是与 ZV-E10 大同小异的按键布局啊，所以如果你是使用过 ZV 系列的人来说呢，你拿到这台 ZV-E1 也可以很快速的上手。接下来看一下机身左侧的 IO 端，分别是 3.5 的麦克风插孔、 Type-C 插孔、 Micro HDMI 跟耳机插孔，同时呢它也塞入了一个 SD 卡的卡槽。那相较于索尼另外一位老大哥 A7S3， 你在这边呢还是可以感受到它的这个刀法啊。对于多数的动态摄影师来说，如果你有外录或者是无线图传的需求，标准尺寸的 HDMI 插孔还是比较实用的。而且 ZV-E1 的机卡卡槽也有别于 H3 的双卡槽，它不但是单卡槽，而且不支援 CF Express Type A。毕竟以 ZV 系列的定位来说，高速存储的需求本来就不是标配的这个功能哦。只能说 Sony 在产品定位上还是相当明确的哦。最后呢，是 ZV-E1 我觉得超级强的一个优势，就是这一颗 Z Battery 啊，有没有发现？它是跟 A7S3、A7C 相同规格的电池哦，全满状态下呢，大约可以使用95分钟。换句话说，你一个包包里面放个两颗，应该就能够满足一整天的拍摄需求。基本上 ZV-E1 在操作与按键配置上都可以很快的上手。接下来讲一个 ZV-E1 的一大优势，就是它非常的轻，它含电池跟记忆卡重量大约是493克，那 A7C 呢要518克 ，A7S3 要702克。换句话说，一样的感光元件 ，A7S3 比 ZV-E1 重了200克。那长期手持的话呢，当然还是 ZV-E1 轻松许多。那比较注意的是，有的时候单手握持机身下半部可能会有点悬空，那此时你也可以搭配 Sony 自家的无线遥控拍摄握把，相当的好握，而且又有多种变换的操作角度，重点是也可以直接在握把上做简单的操作跟 run in run out。 这一次 ZV-E1 可以录制的规格最高可以到 4K60 422每秒600枚的大码率影片啊，有没有觉得这个规格很眼熟啊？没错，它也是对位 A7S3， 而且呢 ZV-E1 拍出来的 4K60 是没有裁切的，所以在后置上呢弹性会很大哦。为什么会这么说呢？因为你只要拍摄当下是 4K60 这个规格，那你在后置时呢随时是可以把它放慢到每秒30的慢动作来营造你需要的氛围感。那也因为没有裁切，所以局部稍微放大，这个解析度跟锐度也都是很够的。那如果你一开始只能拍 4K30，
或者你拍的是 4K60 有裁切，那后置的弹性当然就会下降许多。而如果你是怕档案太肥大的人，也有其他格式可以选择。此外 ，Sony 官方也表示，日后更新呢也会下放 4K120 的录影格式给 ZV-E1。那接下来就要进入到 ZV-E1 的最大重点，就是它搭载的感光元件是一块全幅的1210万画素这个感光元件，在弹性 ISO 模式下呢，有10比特 S-Log3 可以捕捉到15级动态范围的宽容度。那讲人话的话，就是它的感光能力非常的强大哦。接下来我们来看 ZV-E1 在各个场景下的画面表现如何哦。以这一颗下午自然光坐在草地上的画面为例，那我们搭配的是70-200的剧院镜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压缩感跟散景漂不漂亮。可以看到是完整的切分了主体跟背景，在亮暗部的细节的呈现也都是非常好的。那因为我们拍摄的是 S-Log3 的格式，所以在后置的弹性空间也是蛮大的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在低光环境下的拍摄，我们测试的环境呢是位于河堤旁的步道。那如何证明它是低光环境呢？我们先用 iPhone 14 Pro 来拍一下，那用手机拍出来的画面其实相当的昏暗啊。在这样子的光源当中呢，再来看 ZV-E1 跟 ACC 拍出来的画面，在 ISO 12800的时候呢，其实两者表现都很不错。那如果持续把 ISO 往上拉，你就可以看到 ACC 开始会丢失一些细节，但 ZV-E1 的高感光优势就会发挥出来。甚至我们一路把 ISO 升到40000以上，它的纯净度跟噪点也都还在可接受的范围。所以如果你是习惯用手机拍 Vlog， 但是常常觉得夜景拍得不漂亮的话呢，那你升级成 ZV-E1 就会非常的有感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ZV-E1 有哪些新功能。首先点开选单上的影视部落格设定啊，竟然会直接上下压两条黑边给你。大家特别注意这个功能呢，不支援 S-Log3 啊，最多也只能拍24张，但是呢它直接帮你压了上下两条的黑边，跟配上 S-Cinetone 的电影色彩，简单暴力，让你快速拥有电影感的这种画面哦。那如果你不喜欢这个模式的颜色的话， ZV-E1 也是 ZV 系列中唯一可以导入 LUT 的机种，所以在拍摄的时候呢，你也可以精准的看到套入 LUT 之后呢，素材会以什么样子的质感去呈现。那么公司近期每周我都会有 Happy Hour 啊，所以我们也随手记录一下公司同事吃播的画面，可以看到在产品展示模式关闭的时候呢，它会先以人为主要的对焦目标，那开启产品展示模式之后呢，它就会优先对焦在镜头前面的这个物体，所以可以看到炸虾整只非常的清楚，你就不需要再去操作或是用手去遮挡来让它对焦。接下来要讲一个有趣的新功能，叫做多组面孔辨识。你可以看到单独一人时，背景与被摄者的散景关系，在另外一个人走进来的时候呢，清楚的将两人对上的同时，光圈也随之变化，以 solo 拍摄来说非常的好用啊。不过比较可惜的是，它不能在 S-Log 模式下进行。那毕竟 ZV-E1 的定位是顶级的 Vlog 机，所以它除了需要有轻便性跟对焦能力之外呢，防守阵能力也是很重要的。如果以 ACC 为例，它的防守阵呢是只有关跟标准防守阵。那我们的测试画面是拍摄当下小跑步，并且草地没有很平整。基本上呢 ，ACC 无论是开跟关防守阵，画面的抖动感其实都蛮明显的。所以如果要追求稳定的话呢，势必要架上一个三轴稳定器。那这一次的 ZV-E1 的防守阵，它的档位就比较多了。分别是标准防守阵、积极防守阵跟动态积极防守阵。那后面两档的防震效果是非常好的，我们认为只要是手稳一点的人呢，是完全可以带着它手持抓拍。毕竟 ZV-E1 的定位是 Vlog 机啊，那大多数时候呢，你出游拍摄，你不想也没有时间在那边校正跟组装一个三轴稳定器架着拍。但要特别注意啊，经过我们实测 ，ZV-E1 的积极防守阵大约是裁切 1.3倍的画面。那开到最强的动态积极防守阵的话，会裁切到 1.5倍。所以如果你是开启这两种的防守阵拍摄，一开始在构图上呢，这个画面可能就要注意或者是拉远一点点。那这一次 ZV-E1 也加入了 AI 处理单元，透过这个 AI 可以实现 AI 识别的自动取景。这个功能是在拍摄时你可以手动切换，也可以自动切换主体，点选人物时呢就会切换过去，也会随着被摄者移动来做跟随。第一时间测试这个功能的时候，觉得非常的新奇哦。那它也很适合 solo 的 YouTuber 或自媒体在自拍时跟随自己在附近走动的那种效果。那除了自动取景功能外 ，ZV-E1 还提供了取景稳定功能，也就是说你可以边手持拍摄时开启防守阵，然后再边让它帮你自动取景。非常的好用。接下来我们来测一下 ZV 系列都有的柔肤效果。那这个功能呢，我觉得非常的实用，也是妹子最想要的功能之一。那 ZV-E1 的柔肤效果总共有低、中、高三种档位。
那在画面中，例如尼亚，它是化着妆拍摄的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其实我们开低档位，柔肤效果就很好，很自然了。你如果开到太强，反而会有一种塑胶感。那如果各位跟哲伟一样懒得化妆啊，平常是素颜出镜的话，那可以尝试把它开到中档位，这个柔肤效果我们觉得也很好。那高档位的话，虽然很柔，可是也会有一点不自然，大家就斟酌使用。此外 ，ZV-E1 除了使用 AI 处理单元之外呢，也新增了鸟类、车子、火车、飞机、昆虫等高质量的这个对焦模式，所以呢，在对焦这一块 ，Sony 依旧是 Sony 啊，有焦就是舒服。这一次 ZV-E1 也更新了它的缩时功能。以往我们要拍摄大量的照片，然后后置进 Image Edge 来完成缩时影片。ZV-E1 是以即时的相机内建缩时摄影功能去完成缩时摄影。选单下方呢也会显示拍摄时长，让拍摄更加的简单快速，非常的方便。这一次 ZV-E1 的内建智能指向性三音头麦克风，它有自动、正面、所有方向、后面等四种不同的麦克风指向选择。那我们来听听看不同指向性在户外环境下的差异。接下来我们要测试的是 ZV-E1 在户外的麦克风声音效果，然后我目前使用的效果是自动，那我们可以听一下它的声音效果怎么样。那这一颗要测试的是 ZV-E1 在户外开启正面收音时的收音效果，然后大家可以听一看它机身自带的麦克风收音如何。在自动与正面模式下，可以听到两者声音表现差不多，讲话的声音相当的突出哦。那收到的周遭噪音的程度是在可接受的范围。好，那这颗呢，我们要测试的是 ZV-E1 在户外使用所有方向的麦克风收音效果，那大家可以听一看所有方向跟前面那两个效果差异在哪边。那切换到所有方向这个设定后呢，人声就会稍微削弱了一点，环境中的车声与鸟叫声也会被放大，收音方向性呢是涵盖整个范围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测试的是 ZV-E1 使用后面收音的收音效果，那我们请在摄影机后面的燕尾讲话。大家好，我是燕尾，123123。那最后我们将指向性设定调整到后面，可以听到几乎收不到前方的人声，相机后方摄影师讲话时声音是相当清楚的。这个模式呢是适合第一人称拍摄并讲话的情境，所以如果追求轻便快速 ，ZV-E1 内建的麦克风是可用的，但毕竟只是机身内建的麦克风哦。想要达到更加的收音效果，我们还是会建议外接 Sony 自家支援 MI 热靴的麦克风，会是更好的组合。最后 ，Sony 也推出了 Creators Cloud App。那除了即时上传照片、影片功能之外呢，你也可以在 App 里面与其他 Sony 相机使用者交流探索。最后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对于这一次 ZV-E1 的感想啊，那就是呢，以 Vlog 角度来看它的话，它真的是太强了啊！我觉得没什么好说的啦，它感光元件就是用 HS3 一台将近100,000块的专业摄影机的感光元件，然后下放到台币60,000多块的 Vlog 机里面，它要怎么不强呢？再加上 Sony 本来就超级成熟的对焦系统也好，然后眼控，甚至你拍宠物，它还有各种动物的这种对焦，非常的丝滑准确。然后 ZV 系列独有的，包括了像产品模式，我有时候一个人 vlog， 然后就搭一颗广角，我要拍开箱，它的闪景也非常的漂亮。所以什么样子的人适合它呢？当然就是你原本就使用的是 Sony 家系的人，你如果用的原本是 ZV 系列，你很喜欢 ZV 系列的那种智慧磨皮啊，你喜欢拍肤色和这个肤况好看，喜欢它的这个前方的荧幕，然后你觉得它对焦很准确 ，ZV 系列的话要升级选它就对了，因为你会非常的有感，包括了它是一个没有裁切的 4K60。包括它未来会下放 4K120， 你要拍一些慢动作非常的好用，然后感光非常强大，它的 ISO 到10,000多都还是可用的，这个一定要用过才知道，就是它拍出来的夜景，它拍出来室内画面的那种纯净感啊，真的是比绝大部分的全幅相机都要强。那如果你原本没有用过 Sony 家系的摄影机，但是你一直耳闻啊 Sony 的对焦速度、 Sony 的感光啊如何如何的话呢，我觉得这一次你一次要直上到 Vlog 的顶的话呢，那 ZV-E1 也非常非常的强。那这一次因为它用的 UI 也是新的啦，所以很人性化，绝对不会像各位以前可能听别人说什么早期Sony 的 UI 没有那么好用，没有啊，基本上从 HS3 开始，我觉得 Sony 的 UI 就是人在用的啊，不是给机器在用的哈，所以是好用的。那因为它是一台全幅机，所以最后我们来比较一下，如果它跟 H4 或者刚刚一直讲到的比较高阶的 HS3 来做比较的话，要怎么选呢？如果你只是拍 Vlog， 你没有专业需求，你不需要去拍可能婚摄动态的记录，或者你不需要接案，
因为有些摄影师他可能自备机器，他可能会比较需要 H7S3。那如果你是偶尔拍平面、拍拍照的话呢，那我觉得 A74 还是比较适合的，因为毕竟它的画素比较高，所以它 H7 可以偶尔拍平面、偶尔拍动态。其实 H7 拿来拍动态，我们之前测过也是蛮强的。但是如果你就是否动态需求，然后你预算是有到，然后你大部分就是拍自己、记录自己啊，或者拍一些生活感的东西的话，再加上一些懒人功能的话，那 ZV-E1 好用很多啊，也比较省钱。如果跟 H7S3 相比的话，所以综合来说，我觉得 Sony 很狠啦，这一次的这个刀法是很精准的。我跟我们的这个摄影小哥有讨论，就说这台的定价，它定得很漂亮，6万多块。如果今天它定的是7万5、7万8或者8万块，那就会觉得说，那我不如加10000块直上 H7S3。可是6万多块，啊，就觉得这一差差了2万多，快3万，那好像啊 ZV-E1 还是有一点香的，好不好？以上是这一次的开箱啦，大家如果对它有任何问题的话，或者是一些感想，也欢迎留言跟我们说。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 follow 我们，就下次见啦，拜拜。